大家好，我是道蛇醒无意。本期视频教大家做一个非常帅的机械三角标。这个飞镖做完之后非常的有手感，很厚实的感觉，最大的特点就是帅。我们先来看它的结构，这个小的黑色和这个大的白色，它们的折法是一模一样的，中间的支撑是另外一种折法，不过都很简单。下面我们一起来做。我们先准备三种纸，这两个大的是用 A4 纸裁完大正方形，再平均分成四份，它的边长是 10.5 厘米，这个小的尺寸没有具体要求，比这个大的小就可以，我这里用的是6厘米。我们先来折外面的结构，先折出一条对角线折痕，下面两条边向中线对折，两条边再次向中线对折，这两个点连线，上面向下折，上面的两个角再次向中线对折。我这里没有折到最中线的位置，是因为这样，这里的纸层比较厚，再往下就折不动了，它的极限刚好是在这里。如果你是用普通厚度的折纸，是可以两个角对齐，正好折到中线上的，这个没什么影响，两边对称就可以，整体在左右对折。折完就是这样的，我们再用这个小纸折一个和它一模一样的，我们把这个小的打开一点，上面涂上胶或者说明胶，粘在这个外面。我们可以统一一下位置，从这个点水平画线到这里，粘好之后先放到一边。接下来我们来折里面连接的部分，为了让你们能看清，我这里用大的纸来演示一下。我们需要折一个纸鹤的基本形，折两条对角线折痕，翻到反面，边对边对折，折出十字形折痕，沿着折痕把它收成一个双正方形结构，开口是朝下的，下面的边向中线对折，打开，上层纸打开，沿着折痕把角塞到里面去，同时向上放倒，夹出折痕，翻到背面，同样的折法。这个就是纸鹤的基本形，我们把它翻一个面，下面的角向上折，反面也一样。看一下侧边这里，这个边是两层的纸啊，把两层纸的整体向中线对折，右边一样，翻到背面是同样的折法。我们调转一下方向，这样看，把下面这个角向外拽，上面这个角是这样的啊，先提前把它向外这么掰一掰，有个趋势，然后再继续这样，贴着根部向外拽，先大概折出这样的角度，左边也同样。好，折是这样的，再把下面的角沿着这里向上折，再沿着边向里面折一下。其实上面这部分啊，要塞到这个里面，但是上面的部分太长了，比下面部分高一些，所以说我们把它这样向里面先折一点，然后再这样塞到下面这口袋里面，让它这样锁住，翻到反面，同样的折法。零一件这样就折完了，正常的纸折完就是这样的，每一个都做三份。先把中间的部分组合一下，可以这样，下面这里不是有缝隙吗，把它们互相插在一起，组合的时候可以用胶粘一下，让它们牢固一些。如果你一开始折的角度不对，可以一边组合一边调整，粘完之后这样是比较牢固的。我们在角这里和外面这里涂上胶，把这个粘在上面，可以让这个角卡在这个位置，粘一下，这样就做好了，非常的帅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道蛇醒无意，只做有意思的折纸。